期哦，基本上呢，如果我们假设用录制巨期的话，你可以发现哦，它录下来的程式大概就是几行啊，哇，这么多行，哦，有没有？底下我都有注解嘛，哦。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呢是全部用 VBA 写的话，其实不需要这么多，甚至呢，像我的习惯，我录完之后，我可以把它全部再改成用 VBA 写的话，其实程式呢只剩下四行而已。OK，那你会想说，啊，我执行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是另外再做一个那个啊黑名单筛选，好，我是把上面复制贴过来，后面加个 VBA，那把什么？把不需要的东西剔除掉，那最后跑出来结果一不一样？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哈，一样，OK，啊，效率好像甚至比较快一点哦，我不知道哈，OK 有没有执行？OK，一模一样。而且其实我是从上面把它复制下来改的哦，好，我原来这个程式里面大概改了哪些地方，我大概说明一下啊，因为这个其实已经算是比较进阶的部分了哈，进阶课程才会特别提到，入门课程大概就录制巨集会就好了，然后进阶课程的话就是这样，我们就直接不录了，我们就直接用写的了，以后的话是自己来写就可以了，不过当然有个阶段性。也就如果你刚开始不太熟的话，其实你可以用录制的，慢慢再增加。啊，我第一步哈，我是把上面复制贴到底下，名称不能一样，所以我把它改成 VBA。OK，第一个，第二个的话也不用去管要不要更新的，因为我没有切换。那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点，就是因为我没有切过去，而只是直接怎么样，直接指向什么那一个工作表的这个储存格，所以其实特别重要，没有 select。直接把什么呢？把这一个工作表的这个储存格有没有？就是查询名单里面的 B2 啊，也不用点 slash，直接怎么样？直接也不用那个那个就是 formula 不用了，直接怎么样？等于什么呢？等于后面这个公式。OK，意思就是说呢，我把这个公式哈，直接就丢到哪里呢？丢到这个工作表的 B2 储存格。OK，好，特别重要，这个就我们之前写的方法了，把公式放到哪里呢？放到那个我们的储存格里面，它就直接执行了。啊，这只是说我们前面是用 sales 啦，啊，现在是用 range，但一样啊。第二个就是说呢，哈，它是跨工作表的，所以特别注意哦，这边一定，因为我现在将来的按钮是放在这里，所以我是在另外工作表，所以记得哦，前面一定要多一个什么 sheets 哪一个工作表，因为跨工作表。前面必须要加一个工作表名称点，OK，特别说这个是最容易做错的。好，那再来的话呢，哈，再来就是向下填满，向下填满的话呢，slash 这个地方 selection 哦，你其实可以直接拿上面这个来用就可以，所以其实你可以拿这个工作表复制把它贴上去就可以了。意思就是说呢，哈，selection 呢指的是游标放的位置，是滑鼠，但是我们现在。不是用滑鼠键盘，我们是直接指向，所以跟他讲说，哦，我现在先把什么呢？滑鼠，这个 B2 里面放这个公式，然后你再帮我直接向下填满，哎，哪一个向下填满？就是这个储存格帮我 auto fill 自动向下填，有点像是呢，我把公式放在这里了，然后点两下的动作一模一样，可是 VBA 写下来就是写成这样子，叫 auto fill destination 哦，跟他讲一下哦，到哪边为止。啊，slash 这些都不用了，所以啊，将来这些都不需要了。然后呢，再来底下这边有没有 active sheet？这个 active sheet 指的是目前所在的这个工作表。哎，是哪个工作表呢？啊，特别是要将来你当然也可以用这个啦。不过我是建议哦，你干脆把它改成这个，就是那个工作表，哪个工作表？就这个工作表，查询名单这个的，那个 A1 到。B 的那个1000哦，帮我 auto fill，就是自动帮我筛选啊，所以这一行筛选可以不要动，就把前面那个名称改一下。然后再来的话呢，因为已经筛选出来了，所以基本上它已经筛选完，就是长得像这样子。那我们要做什么呢？好，把它复制过来啊，复制到哪里呢？复制到这边来，复制到这边来哦。所以复制怎么复制？特别是要。哎，其实复制到哪个范围非常简单，你只需要怎么告诉他说，我要把什么范围，就这个范围，
这个范围的话呢，指的是啊，所以这底下哈，把这上面这边都 delete 掉，后面留点 copy 就可以了。把什么呢？把这个范围，就是我筛选完的这个范围啊，当然里面有些会隐藏起来的哈，哦，我就隐藏起来就不会复制到。啊，另外的话，我只要什么，我要 A 栏的部分，所以这个 B 怎么样，可以把它 改成 A 就可以了。意思说，我要把那个 A 栏里面黑名单的 email 哦，那些当然没有隐藏的，帮我怎么 copy？ 所以把那个范围的地方 copy 到哪里呢？哎，特别注意哦 ，copy 到查询结果的这个 A1。所以后面的话，你只需要什么写一个 range， 刮弧，哦，然后呢 A1 就可以了。哎，那你想说，哎，老师，可是问题前面为什么他有点这个？ 工作表啊，为什么这个没点啊？道理很简单，如果没有点的话呢，就表示你现在所在的工作表。OK， 所以如果你现在在比如说你在贵阳街嘛，你就说我在贵阳街就好，你不用说我在台北市的贵阳街嘛，对不对啊 ？OK， 道理是一样哦。所以如果将来呢，你是在哪一个工作表，是这个工作表的话，那你就不需要再加一个点。好，那底下的话呢，就可以把它删掉了。 程式呢就写完了，所以哦，上面的录制巨集哦，假如说将来我自己写的话，写4行就可以了，啊，结果一不一样呢？其实run一下就知道了，应该理论上这样 OK， 所以哦，那当然，如果你一下 run 太快，我按 F8 好了，哎 ，F8 这个什么呢？游标其实就是这个哦，所以它不会切过去啊，就是说它就在这边，就是把这个公式丢进来了。 啊，第二个动作是什么呢？就是向下填满哦，向下填满，但是你还是看不到，因为，哎 ，auto fill destination 查询名单向下填满，等一下我看一下，这边还有个地方 destination 啊，这个 range 前面怎么样啊？要补一个什么？因为。 它填满的位置是在这个查询名单，而不是在。如果你前面没加的话呢，它就会以为是在目前的这个工作，所以这个地方会容易出错哦。那底下的话呢，再怎么样，再去做筛选 ，OK 哈、哦，筛选，然后呢再怎么样呢？再把东西抠过来，抠过来指的是什么？把查询名单的这个范围哦，这个范围呢，直接帮我抠到这边 A1 的地方哦。所以以后呢，假如说你们要把什么范围的东西抠过来的话， 非常简单，就这么一行而已哦。OK 啊 ，F8 结果就 OK 了。好，那当然呢，你想说老师，那上面这个查询名单不要的话，那很简单嘛，你就把这边 A1 改成 A2 嘛，有没有？然后copy 一下，所以如果这样 call 的话，应该就只会把那个上面 call 过来就好，有没有？就只会 A2 到 A100。OK 哦，那底下结果一模一样，有没有？ 所以呢，最后呢，就可以变得这么精简。但你想说，老师，最后呢，这个有没有啊？有没有什么地方？你想说，哎，老师，这个地方一直重复，哎，这个一直重复，有没有？去此查询名单点这个。啊，其实跟各位讲啊，如果将来这个东西常常出现的话啊，另外你可以学一招，叫做用 with。好，with指的说那个开头都是那个的话，然后那你就怎么样？可以把这个 放在什么呢 ？with 的后面 ，with 这个，然后以后的话呢，这个地方就用点就好了。OK 啊，底下的话有没有？这个都可以用什么？这个被拿掉了，你只要留下一个点就可以了。这个也可以把它 delete 掉，因为它都一样的哈。哎，这样的话呢，程式又可以再更精简一点。只是说呢，记得哦，如果你用 with 的话哈。 后面要加一个 end with， 跟那个 if 一样，有个 if 叫 end if， 然后这边中间呢，把它按个 tab 下一阶，好，这样哎，看起来有没有比较清爽一点？看得懂意思吧？哈，好，反正这个部分的话是延伸跟各位讲一下哈，啊，最后我再 run 一下，如果把它做精简的话，这样子执行，跑一下，诶 ，OK， 一样有没有？好，那待会的话，我一样把那个 改为 VBA 的这个程式哦，一样会帮各位贴到云端上啊。我看这边好像没有写。
我其实之前有写过了，只是说这个写法另外一种写法。OK， 那我会把那个改为 VBA 的哈，待会贴到云端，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那刚刚的部分我有把它贴到云端上面哦，所以如果你将来呢希望做到所谓的大量跨工作表的应用的话，一定要学会什么？第一个哈，一定要学会所谓的那个工作表物件叫 sheets 刮胡，后面就是它的工作表名称嘛哈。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要学会什么呢？学会那个点 copy 到auto filter，auto filter 就是筛选，因为你要把你要的东西筛出来。第三个的话呢，你要再学会什么呢？点 copy， 把那个范围的东西整个复制到另外一个地方啊，特别是哦，你要把整个范围，你只要告诉他一个范围，然后 call 到哪里的话呢，你只要告诉他呢那个位置的左上角就可以了，他就会自动帮你把什么所有你那个东西从左上角自动帮你全部 call 过来。OK， 所以这个地方特别重要，点 copy 这个方法非常好用哦。好，以后甚至你可以跑个回圈，很多东西就自动完成了。所以你会发现录制剧集也可以啦，只是说你会发现录下来程式太多了。最后的话你可以再把它精简一下。好，所以利用这个范例教各位就是说，第一个你当然要熟悉如何录制剧集，这个是毋庸置疑的。第二个的话呢，你要慢慢从录制剧集当中学会一些这个程式的一些技巧，然后再来慢慢呢把这个录制剧集的程式有些不需要用到滑鼠键盘的动作，直接呢就跳过滑鼠键盘动作，直接就把需要的东西取得之后再把它复制到你要的位置去就可以。那但是这个地方比较容易出错的，常常像我刚刚卡住的地方就是少加什么，少加那个工作表，因为变成说你用的工作表不对，那最后结果当然也会不对。 OK， 那所以请各位这部分可以先试试看。那待会的话呢我们就要来看第五个单元。